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个故事我知道很久了，那一直以来都想把它做成一个影片给大家看看，分享一下下，因为它事实上真的是一个很暖心的一个故事，也让人家蛮揪的哦。说实在的，因为我都可以想象到，如果今天我处在他这个处境中，可能也会做一样的事情。好 ，Anyway， 这在说什么？我们先用开头来看，因为它其实很短，里面能讲的英文大概也还好而已，所以我今天多一些其他的那个相关的概念上的一些补充，字词上的东西。第一句就有 ，This is the most heartwarming video game ghost story I have ever heard。他讲了好长一个东西 ，heartwarming 这没问题，这是一个 video game story， 所以游戏的一个故事，可是又加了一个 ghost。所以游戏鬼故事哦，我们现在正在扒这个农历月，是不是不该讲这个？不是的，这个鬼绝对不是那个鬼。OK， 所以 video game ghost story， 所以他所听过的最 heartwarming， 好，我们就来补充一下 heartwarming。当然你可以很好理解这个字，从字面上理解就是很暖心的，这没问题。那我再多补充两个，就是这种复合形容词，而且会讲到了跟器官上有点相关的，有 heartwarming， OK， 那有一个 gut wrenching 跟 nerve wracking， 这另外两个不同的意思也不一样的哦。那 gut 的话是那个肚子内脏之类的，叫做 gut。所以 gut wrenching 就是，那 wrench 是什么？也再看一下，这个 wrench 的意思其实是扳手，我有 Google 出来给你看一下，这就是 wrench。OK，wrench， 甚至有的可以调的 ，adjustable， 有没有？好，所以 gut wrenching 就是拿一个扳手把你的肚子调整一下下，所以你看多惨啊！所以 extremely unpleasant or upsetting， 我们就不用中文解释了。好 ，OK， 那下面这个 nerve wracking 是什么呢？我找了一下，它其实两个版本都行，这是原本的 rack， 可是后来把它加了一个 w 在前面，也被大家广为认为是对的了。所以 nerve wracking，nerve 是精神。紧张叫 nervous， 你大概知道，所以 nerve wracking 就是让你搞得你整个很紧张，所以 causing stress or anxiety， 好，造成压力，造成焦虑，就叫做 nerve wracking。好，可以，所以这个补充，好，所以这是一个最 heartwarming 的，那这就不是 nerve wracking 或者是 gut wrenching。那 according to a post on 后面这个东西 ，a YouTube commenter that goes by 这个名字 shared a supernaturally touching story。我前面在讲的这样子，整个把它补缺掉，对不起。So according to a post， a YouTube commenter that goes by the handle 这个东西 shared a supernaturally touching story。总之有一个人呢、啊，根据一个 post， 有一个人分享了一个 supernatural 的意思，其实就是超自然的。所以在超自然方面很 touching 的 story， 我们补充一下 supernatural 这个字，超自然没问题。那个 metaphysical， 形而上学的，我不能说这两个东西是有一样的概念，因为 supernatural 我们讲到人鬼啊什么这些的，而 metaphysical 是物质以上的概念，形而上学啊，都可以这样解释。好 ，Anyway， 先不扯这边了，来回来这里。所以这是一个 touching story about raising their father's ghost in Xbox Racer Rally Sport Challenge。所以他这竞赛跟谁比赛 ？Race 他的爸爸的 ghost 在 Xbox 这游戏里。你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吗？你要是不玩游戏，你可能真的不懂哈。那 race 这个词我要补充一下下，它就是竞赛，所以。我们讲说有时候有 contest 也是比赛 ，competition 也是比赛这些的。可是，我这么说哈，像例如说，你去参加做蛋糕比赛啊，做了一个什么戚风蛋糕、什么蛋糕这些的，那个比赛可以叫 race 吗？还是只能叫做 contest 或者 competition？ 那你去参加一个赛跑比赛可以叫 race 吗？还是要叫做 contest 跟 competition 呢？好，所以我们这边稍微解释一下下。这当然是最最笼统的说法了，那所以 race 比较狭窄，所以我们刚所说的做蛋糕的比赛不可以叫做 race， 因为 race 的话，我们一般讲的是 against the clock， 多半 race 是计时的 ，OK， 或者我这讲 against the clock 对还不对？还应该是可以的、啊，像我们讲说，马拉松的长跑之类的，你可能会想说，哦，那个就是距离啊。可是那个距离还是用时间来算的嘛，对不对？那我们同样的距离，我跑两小时，你跑三小时，我赢。所以我想说 ，against the clock 应该是说得通的一个道理。好，好，所以总之他会用这种计时，是可能计程之类的方式才算的，才叫做 race。所以为什么蛋糕比赛不可以啊？就是不可以。那你可能会想说，那蛋糕比赛如果是半小时的时间内做出来的话，
那可以吗？可是那这样变成大家时间一样，那做出来蛋糕的品质，我的赢过你，你的赢过我，那这样还是不是比时间嘛？对不对？同意思哈。好，所以这大概就是这个的不同。所以像跑步之类的都叫做 race， 那排球比赛啊不能叫 race， 排球比赛你可以叫它 contest competition， 大家都可以。OK， 好，那回来这边，所以他就是跟他爸爸的这个 ghost 做竞赛。我刚说的，要是你别打电动，你不知道在说什么哈。再说的是，我看他下面有没有讲，我下面讲说 10 years after he had passed， 所以爸爸死了十年后，然后才找到这种东西来做比赛，什么鬼啊？ Alright， anyway， 我们下面直接看他的那个。这个 commenter 他自己的描述好了哈，这样看起来可能比较清楚一点点。而且他这边还他有一个注记，就是他这个人打字出来的一些拼字上以及他的标点符号上的错误，事实上都没有更改，因为他就希望他用原貌呈现给他的给这边的读者们。So spelling and punctuation have been preserved from the post， 所以 preserve 就是保存住，没有把它改掉。那 spelling 应该没问题，拼字。那 punctuation 就是我们讲的那个标点符号。其实我们再补充一下，因为我知道这个影片可能会比较短，所以我多做一些文字上或者是文法上的补充。punctuate 就是间断掉的感觉，就是这边停个一下，然后再继续，停个一下再继续，这就叫做 punctuate。OK。所以标点符号是这样的功能，没有错。那我来把 punctuate 这个动词造一个可能你会觉得比较难一点点的句子好了。OK， punctuate， 我们说就刚刚说的叫间断嘛，对不对？好，我可以说我今天下午都在公司，然后其实很无聊，没什么事情可以做。那但是中间我装忙一下下，我可能会去个厕所一下，或者是我去喝个一杯咖啡，倒个一个水什么这些的。所以我就可以说 my afternoon。我加一个 boring 好了。My boring afternoon was punctuated by three trips to the bathroom and two to the water cooler。所以这样你就知道我的无聊的下午啊，被这两样东西有做了一点点这个停下来，然后又继续停下来又继续，我都不知道中文该怎么翻。So 再读一次 ，My boring afternoon was punctuated by three trips to the bathroom。所以中间去了三次厕所一个下午上三次厕所，以及还去了两次的那个倒水区 ，and two trips to the water cooler。那因为 trip 讲两次，第二次就不用讲了，这样。所以这样听懂 punctuate 的意思哈，就是中断掉的感觉这样子。好，所以它的 punctuation 就标点符号有被 preserve 起来。好，我们就把故事读一下。Well, when I was four, my dad bought a trusty Xbox。当我四岁的时候，爸爸买了一台。这 trust 的意思 ，trusty 的意思就是，当然你可以把它翻译成很信得过他的。那的确，这个 Xbox 好像坏掉的频率比较低一点吧，这些的哈 ，trusty Xbox。You know the first ruggedy blocky one from 2001， 所以你知道就是那一个哈，第一台。然后这个 ruggedy 的意思就是很粗犷的，因为 Xbox 跟那个 PlayStation 比起来，真的看起来比较 bulky 一点哈，那比较 ruggedy 一点点。所以这个 rugged 这个词还可以用在一些其他地方，就例如说一个男生。大胡子啊，不修边幅，我们就会说它的 feature 非常的 rugged， 所以 rugged feature， OK， 就我们讲说一个人的外貌很粗犷这样子。好，所以第一台 ruggedly blocky， 那 block 就是一整块，像砖头一般的。好， 2001年可以 ，we had tons and tons and tons of fun playing all kinds of games together， yeah， 我们就很多美好的时光 ，tons and tons and tons of fun。一起玩各种游戏 ，until he died， 直到他死掉。Okay， when I was just six， 所以他从四岁跟爸爸玩游戏玩到六岁，然后爸爸死掉了。I couldn't touch that console for 10 years， 所以持续了十年，我都没有办法再去碰一下那台机器，因为可能就对他来说太悲伤了。所以 console 的意思就是这边讲就游戏机。Couldn't touch that console for 10 years， but once I did， I noticed something。但是后来就是反正去挖开来就还是。可能在放在那个储藏室里面，然后拿出来，我接起来玩玩看好了。所以but once I did， 但一旦我摸了它，我就注意到有些东西在上面。We used to play a racing game， 以前玩的是一个这个赛车游戏，它 Rally Sport Challenge。所以这个 Rally 就是那种赛车的拉力赛。好 ，Actually pretty awesome for the time it came。所以其实还不错，在它那个时候出这个游戏的时候，算是当时很棒的游戏。So pretty awesome for the time it came。And once I started meddling around， 这个 meddle around 就是
在里面胡搞瞎搞一下，所以他打开然后玩一下这样子。Once I started meddling around, I found a ghost. 他看到了一个鬼。好 ，again， 我刚说了，你要是不玩游戏，你不懂这个游戏的概念是啊，他后面有解释，我们来看他的好了，好吧？来 ，So I found a ghost. Literally， 他强调一下，真的是鬼，真的有个鬼在游戏里。So you know when a time race happens， 他刚刚说了，他不改他的文法的部分，这个 time 可能要加个 d， 是也是一个比较好的，就是有计时的比赛。So when a timed race happens， that the fastest lap so far。Gets recorded as a ghost driver. Yep, you guessed it. His ghost still rolls around the track today. 所以，如果你看不懂这边的解释，我再试着说一下。所以你玩那个游戏的时候啊，你跑了一圈，然后发现了你那一圈的时间是最棒的。就这一圈，如果我的记录是1分53秒，结果你跑出了1分52秒，然后那个人跑出1分51秒，总之那个最快的时间。跑出一圈的时间，那个一圈的英文叫 lap， so the fastest lap so far 就目前为止最快的 gets recorded as a ghost driver， 所以最快的那个人的那一场跑啊，他会把你记录成一个灰色的影子，然后你的每一个转弯、每一个细节的动作都有被记录起来，因为电脑做得到。然后它就会变成一个灰色的影子，然后那个灰色的影子就是最快的。所以你下次玩这个游戏的时候，它就会跑在你的跟着你一起跑。然后要是你跑不赢它，那它就永远还留在那边是那个灰色的影子。然后每一个转弯、每一个小动作都保留着。但如果你现在跑出了1分51，把1分50，你把1分51干掉了，快了一秒，那你的刚刚的那一圈的那个跑的模样就会被记录下来，然后把前面的那个人给抹去掉。这样听懂意思了吗？所以这就叫做那个很多的赛车游戏里面的那个鬼。这样好，这是解释给不玩游戏的人听的。要是你玩游戏，你会觉得需要解释那么清楚吗？这很简单。好 ，anyway， 所以你就猜对了。所以他里面看到爸爸的鬼，爸爸的最快记录还留在上面，然后就看到爸爸在那里转过来、转东、转西，哈，转来转去，然后很厉害。他当年才4岁，他当然玩不赢爸爸嘛，对不对 ？And so I played and played， 所以他在16岁的这个时候拿出来就一直玩，一直玩，一直玩 and play， until I was almost able to beat the ghost， 直到他几乎可以把鬼干掉了。我们刚说了，干掉他就变成你的记录了，前面的记录就不见了。So I was almost able to beat the ghost， until one day I got ahead of it， 直到有一天他真的超越那个鬼了。可是你要知道。越过最后的终点线才是真的记得那个时间，你中间跑赢它是没有用的，懂我意思哦？所以 one day I got ahead of it, I surpassed it， 所以 surpass 就超越它，所以超越了鬼。OK， I stopped right in front of the finish line， 它就在最后终点前停了下来， just to ensure I wouldn't delete it， 它就只是要确保它不会把它爸爸的鬼删除掉，它想要爸爸的鬼留在上面。Right， 所以最后讲了一个 bliss， 呀、yeah, ，我们保佑他。So this is a very touching story。OK， 所以下面呢一大堆人就留言说，哇，这真的是太令人感动的一个故事，这样子。All right， 然后下面就用了一大堆这个哭的这个那种动画图片啊什么这些，以及有个人其他的一些别人的故事来分享在这边这样子。So this is a very touching story， and I hope you like it。Alright， 所以我们大概讲到这里大概也够了。好，虽然说今天这个故事比较短，不过讲了一些比较多的文法上的部分。好，那就到这边，我是 Paul， 我们明天见。